瑞佳晚安，桃花哥晚安，卡丘晚安，大家晚安。一宿，谢谢卡丘送我选票。四号晚安 ，Happy Life 晚安，坤坤晚安，罗纳德闪晚安，玉人晚安，多谢哥晚安，谢谢上一送我浴衣，多半边的什么？刘海特别好看，谢谢。其实我还没整理好。一个三晚安，季风亮晚安。上一谢送我金礼个呢，今天的刘海。Rock 晚安，好怀念的电脑开机。啊，这个好像是 Windows 7的样子，还是 8？ 所以就是噔噔噔噔。瓦卡斯玛卡，若琪。发型好看，真假的？傅维晚安。对，不知道为什么最近我的刘海都会变成这样。我原本想要往下，但是没办法。很少看到这样的刘海，之后就看了，每天都看得到了。哎呦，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在想是不是开始秃了。猫达晚安。TTP 最好看，谢谢 Cascade， 谢谢 Sega。 要换发型了吗？没有，就是还是一样的发型，我应该不会改发型。哈伊晚安，美人又来扶了脚底，嬉しい，ありがとう。 S 四秀就秃，我不知道你们有开始秃吗？面对不听话的刘海，对呀、啊，不听话，完全不听话，哭哭。今天衣服直接想到小翠花的声线，周芬感觉好不一样，压力太大还是你平常都在路上淋雨？没有，我等一下跟你们分享我发现超级超级难过的事情。怎么会从超多头发开始秃了？听说开始秃跟那个头发多不多好像没什么关系。最近入卡一直很想当上班族的感觉很有难得，男同事一定会在周围。这是什么意思？造型画的好可爱，有吗？其实没有，今天刘海不听话而已。哥哥们说晚安，又有超级难过的事情。对呀，哦吼，泰拳裤穿反压力这么大，不是？我跟你们说，我昨天我很喜欢的外套不见了，就是啊，昨天我做。Ubike， 我骑 Ubike 的时候，我把外套放在篮子里面，然后下车之后直接走掉了。然后我发现是那个我们家订Uber Eats， 然后我要下去要穿外套的时候，想说，哎，我的外套呢？我2个小时前在那边，我忘记拿外套了。然后我马上过去那个。Ubike 车站，结果已经没有了，车子也没有，所以我就直接打电话给客服，Ubike 的客户，然后他帮我寻，就是查询那台车在哪里，然后发现那台车我做完之后没有人借到，就是好像有些他们公司的人就是常常会整理脚踏车的样子，然后那台车就是好像是被放到车库的样子，对，就是我离开了1个小时后，他们就把那台车移到车库。可是他们通常一般来说，如果里面有东西，他们会打电话给我们，就是最后用的人。可是没有啊，然后就是他们说帮我寻找，结果就是，他们然后这几个小时后，他们跟我说，就没有找到，公车上遗失了钱包，哦，钱包更夸张，钱包一定更难过，哦，我真的很难过哎，呀的啊！我还没去警察，我打算明天去。可是一个人去警察局其实蛮……ちょっと恥ずかしい、恥ずかしいというか、
因为我上次就是悠悠卡遗失的时候，哎，对，悠悠卡不见的时候也去警察局，结果都没有找到，我怕他们会觉得，哎，又是这个人，今天又什么东西不见，赵凯上班辛苦了，先雅晚安。那就只好再买一件，我没钱。旧 的不去，新的不来，别太难过了。可以看看附近有没有监视器。对，我朋友跟我说这个，可是在哪边可以看？可以跟哪边的人说？那个是学校附近，是跟学校的警卫讲，还是跟警察的人说？外套里面有其他东西？对，幸好我外套，我平常习惯就是外套里面不会放东西。嗯。所以就是不见得是外套，可是那个外套很贵，哎呀，我通常我衣服都不会买很贵的，可是那件衣服就真的蛮贵，就是，直接报遗失警察局比较好。好的，有希乐嫂晚安，志宏晚安，旧的不去，新的不来，可以买新的外套，快过年了，顺便换一件新外套。有家穿的好好看，谢谢。我之前只有一次行动电源，行动电源哦，哦，也会难过。日本买的吗？不是在台湾买的，这个应该是蛮难找回来的。笑笑晚安，或是就是我就是走掉了1个小时后，有人偷偷拿走，然后走掉。哎呦，可是人家的外套谁会想穿？因为麦克篮子那个黑洞，后来去307公司总站找回来了。哦，那就好，有找到就好。我的外套啊，我的外套不见，看来这个圣诞礼物是外套了。不然你叫妹妹跟你去，妹妹绝对不会去啊。不过这得往哪里的？这个今天好文学气质样子，疑似暗报按摩人。不要这样想，如果抓到小偷，如果要可以拿更多钱。对，又是你这个迷糊蛋，哥哥们说谢谢送我好友善，谢谢你。今天的妆跟上次不同吗？应该是刘海关系，谢谢你。就是要去警察才能，好去警察局好。那明天我鼓起勇气去警察局好了。警察才有调查卷，除非监视器组人员不愿意给你看。好哀伤。学生の頃カラオケ屋の便所にお気に入りのコートを忘れてなくしたことがある。もうわかる。今その気持ちめっちゃわかる。そいつ外套不见。对。你怎么常常在寻宝？那如果有监视器就好，但不一定会有。可是学校附近说应该是我相信是有的。绕额头。对啊，今天刘海不听话。哦，没钱了，你专程观光客，警察可能拼命把你找回来。夜兔晚安，那去网拍了，会不会已经被送到警察局？有可能，但是我觉得机会很少，几率很少，就是有这种人呢。如果穿过的应该更贵。那个人最好知道是粉丝，最好是粉丝，有可能是什么？有可能是就是，是谁会偷我的外套？平常是整理回收的，有可能就是回收的。我爸上拿到，哎，这个外套感觉可以利用，然后就拿走了。我的新遗失应该被 Luca 拿走，Luca 的外套我会穿不下，可能知道那件外套很贵才会顺手拿走。外套这么相似，我也拿走。偷外套应该是想看里面没有钱吧？可是没有，我没有钱呢、啊。谢谢小玉续费1个月的粉丝团，谢谢哥哥妹上送我四叶草。如果警察刚好是你的粉丝，他应该会很积极帮你找。可以先去现场看有没有监视器。好，笑嘻嘻晚安。再过4个多月，你可能会多收到很多外套礼物。耶！特谢送一，学校附近有监视器，但要监视器麻烦。对呀、啊，我明天去派出所。
欸，4801晚安。我觉得就单纯看到味道直接拿走，谁知道是你的？哎呦，要请学校再联络警察才能看，才能调检视剂哦。附近清洁队或是捡回收的拿走，对，有可能。如果被偷的话，应该是对，应该是这种人拿走。第一线问晚安，外套很漂亮吗？所以才被拿走，外套很厚。经理，谢谢送我，哎，不是，夏夏，谢谢送我经理。外套是就是冬天穿的，而且就是男生跟女生都可以穿的那种。夏夏，谢谢送我四叶草，阿元，谢谢送我浴衣。先别想太多，希望有人送到警察局。对呀、啊，谢谢晚安，班长晚安。晚上看看光体人家穿过的外套，10000开始拍卖。哎哟，谁会买呢？只有我会买。那你现在外出有外套可以穿吗？对，重点是这个，我那个外套就是刚刚好的，我就只有比那个薄的，或是比那个厚的。派出所一定要坚持拿报案三连单的，还是说他是入口的犯，想说成入口员换外套？哎哟，通常我要借车看到有东西会。放旁边，对呀、啊，我也是这么觉得，我应该会这样。买回来还卢卡，10000太贵了。遇到烦恼的时候，抱着想法就是要怎么解决，或是怎么面对。他可能看了很久，还是光天有价的睡觉偷了。下周可能都会下雨，你先穿更厚的出门吧。可是我真的不喜欢穿很厚的衣服。刘海不一样，对，今天刘海不听话。那一件大概多贵，就是有点忘记了，但是，对，有可能我的贵，你们不觉得很贵。瑞卡不要难过了，不见得是什么外套，买一件当圣诞礼物给你，真假的？你还自己买回来，也太穷。我再送你一件，确定吗？伟如晚安，问卡妹有没有外套先借你哦，卡妹哦，哎，希望她会借我。难过，志伟哥晚安，警察可能会跟你说我登记了之类，一定要拿大报案三连单才能哦。所以礼物能送外套吗？衣服的话，我有收过衣服啊，应该可以吧。只是不能，好像不能超过3000。卡妹愿意借你吗？通常不会，她愿意借我的都是她不喜欢的。谢谢送我来签到，先希望明天能找到。对呀、啊，哎咻，我以为今天只有我直播，结果发现有4个人要直播的样子。哎，这样就跟平常一样了。价格不能超过3000，寄到公司就可以。那个不是日用品之类的，不可以。真的吗？卡妹这么有个性，对呀、啊，这就是卡妹。卢卡打扮这么漂亮是要相亲吗？不是，有成员改时间了，他们应该是调整时间吧？对呀、啊，我都不知道。衣服可以送，只是贴身衣服不能送。贴身衣服，什么泳衣之类的吗？用可云的口吻跟卡妹说：“姐姐，外套不见了，不见了。”怎么可能他自己说什么？他一定会说“几个几多个”，自业自得。我不是被偷，我是就是我自己没有拿走，就是要离开的时候就没有检查篮子里面。衣服、鞋子都可以送啊！哦，真的、哦，鞋子可是我是没看过成员拿到鞋子。对不起，我们也只能打贴身衣服，其他自己想。原来可以送衣服，对，我有收过 T 恤，立刻有收到过。リカはそうだこやんじゃん。かわいくないやめて。
卡妹讲话真，这也是一个很深刻的教训。以后你离开，一定回头看一下男子。对呀、啊，其实我曾经也就是发生过一样的事情，可是那时候也是一样的外套。我发现，对，也是一样的外套。我曾经有发生过三次，都是一样的外套，放在那个男子里面。对，因为我会塞进去，所以就是离开的时候比较能，比较不太会发现。什么？可是那时候就是时间过了10到15分钟就发现，哎、欸，我的外套，我的外套，对，我的三倍券也还没花。不过我要一人应该不会穿粉丝送的衣服，我会穿呢，只是不能在你们面前穿而已。就算送贴身衣服，也不知道整人的尺寸，对呀。我知道一定要抽到那个礼物，啊、嗯哦，不知道成员的鞋号，了解。对啊，每个鞋子都不一样。每个鞋子都不一样。我的话，有些鞋子是23就刚刚好，有些鞋子23.5比较刚刚好。就拿去买外套吧。我的不够，不够，钱不够。我在明年那个篮子丢过的东西可以塞满这个包包。哎呀，哎呀，我的东西真的是两个悠游卡让我就是不见了，现在外套不见。我曾经也丢过那个手机，国中的时候，然后发生那个事情之后，我3年没有拿到手机。好啦，陆凯先不要难过，难过不能解决，不开心就先吃东西。好，我先喝个水。里面的那个你那个入ってる？对啊，太多东西不见了，你真的很容易掉东西。对，因为我东西太多，没办法管那么多。我的话，你所要卡可以给你，你自己用啦。那个好像很容易丢东西，对耶。对，国中2年级的时候，手机不见了，而且是我爸买给我，1个月之后我就弄丢。就是那时候坐客运回家，然后好像从包包拿车票的时候就手机就掉了。然后我就坐客运，然后我坐到客运的时候发现，哎，我的手机不见了。对，可是已经没有时间回那个公车站。然后我打电话给自己的手机，已经好像已经都被关掉。然后这样就没了。然后我高一高二的时候也没有手机，高三才拿到手机。谢谢宋云送的许愿瓶，阿 Q 三谢宋云。卢卡教太严格了吧？3年没手机会死掉。对呀，可是那时候其实，我国中的时候手机不是 App， 就是不是 iPhone 那种，就是普通的 Nokia 的手机。いろいろなくすものがある、それが人生さ。辛いわ。跟在卢卡后面可以捡到很多东西。啊！我现在想到，我曾经掉过那个健保卡，但是那时候还好，就是后面的女生帮我拿，真的超可怕的。健保卡真的不能遗失。3310吗？我忘记了，我不知道那个，就是 Nokia 的，Nokia 的手机，很怀念呢，不知道现在有没有？10年前吗？那时候的。对啊，那时候没有什么智型手机。我国中的时候没有 iPhone 这种东西。对呀，我也我国中的时候好像有 iPhone， 可是很少人用，也没有很少人，我就没有用，就是家里有钱人才有用。关键的2年，不然路卡有可能并不一样。可以玩屯师啊！对对对对对，我真的有在玩。对对对对，阿如晚安，
有掉过钱包啊，哦，对，我没有，唯一没有掉过的是钱包。身份证比较重要，对，真的。那个时候学生很少用 iPhone 啦，对呀，就是有钱人的，有钱人的孩子才会用。加油，晚安。我高中的时候还在拿黑白手机。铁磁是什么意思？铁磁。因为钱对女孩说更重要。绿卡点好小，景点点好小，有吗？有吗？所以平常比较大吗？有掉过钱包，辛苦了。钱包真的最可怕的是掉钱包，我曾经差一点弄丢皮夹，还好有人路人提醒，真的好险。话说不要说太满，钱包下次可能就哦，好，那我不会说。证件前分开放，觉得你有机会掉，嗯。我唯一掉过的是什么呢？行动电源跟耳机哦，耳机我也有掉过。其实最常掉的是化妆品，化妆品真的很容易不见。iPhone のままだずっとソニーだった。あ、ソニーもよくない？ そう、台湾はね、ノキア。ノキアってわかります？あれが、スマートフォンが流行る前はみんなノキア使ってた。这个刘海如果嘟嘴不知道什么感觉，你想看嘟嘴吗？铁磁就是你觉得不会发生哦，好，我在电影院掉过3次钱包，都找回来了，怎么这么？电影院的，对啊，太暗就对，有些东西。谢谢少爷送我花之精粹。我掉过耳机、充电盒、才刚买两天的啊，刚买两天的，真的，那一定会很难过。我还有掉过什么呢？啊，只带过一天的那个吊饰。国中的时候就是零用钱比较少嘛，然后我就趁零用钱买了很可爱的吊饰娃娃，差不多这么大的猫咪的。但是就是我戴了之后，对，隔天就不见了。对，就是有时候这个啊，这种的很容易掉嘛，所以我就是发生那个事情之后，我用这种的，我一定会先咬，就是这样就会不太容易会掉。以前双节棍很流行，没截图到。掉东西，掉到摊机，又掉了，在等薪水。你国中身上是不是有太多东西？我新掉了一块在路卡那，请帮我还款。好啊，我最多掉过1000元悠游卡的时候。哦，对，这个真的很容易。なんか物出すときにポロッと落ちちゃうこと全部本当にある。ハサミで潰してた。钱，单纯钱。钱的话，我掉过200元，1000我平常不太会拿那这么多，所以不太会掉。ハサミで潰してた。悠游卡可以退钱不是吗？悠游卡可以，悠游卡可以退钱。德全，Hello，给路卡保管安全吗？好像有点不安全哦。我的悠游卡从来没超过150，150哦，可是这样每天都加值很麻烦呢。我也其实不太会加500元以上，我每次都加200元。如果怎么不用夹子夹紧，用牙的会有细菌。对，我现在好像也对，好像有人说可以用那个剪刀。他应该是拿悠游卡的时候，是1000根掉的哦。对呀，
不是，他不是，他刚刚不是这样讲吗？我有两条曾掉过单一只 AirPods，但掉一只就不能用，对不对？掉一只只能重买两只，因为皮夹都掉了，只能请朋友载我回家。辛苦了。豆豆，豆豆晚安，我叫烂晚安。啊，一对，今天酸酸的。话说你们今天要去吃 Friday 吗？我发现 Friday 太贵了，所以我没办法，我没有去。掉一只可以用来，也可以单卖一只哦，真的、哦，可以再买一只 AirPods 再连线吧，哦。我没用过，所以我不知道。Rugby 的上晚安，有经过？只有经过吗？有路过而已。有没有遇到其他粉丝？So next Friday，Friday 大家真的高？对呀、啊，最便宜的也不是600起吗？有路卡一起吃的话。花费也可以 ，Friday 我要吃个500才要吧。今天都在加费，明天又要上班。有啊，超多粉丝去吃的，我也没说经过都想吃，但是看到价钱就是放弃了。对，有啊，因为早上我们约去看电影，看什么电影呢？没活动才不会去。我也是，原本要去吃，结果昨天扭到脚，今天没办法走出门。你还好吗？怎么了？怎么了？走路的时候呢？有很多粉丝去吃，对，价钱比较高，没有 Luca Friday 没有吃的必要。对，星姐是三，我是哦。哎，我想知道台湾人看这个会怎么觉得？就是因为很多事情就是被改掉，就是是没有讲的是没有。整体来说没有错，但是有些过程可能就是讲的比较夸张嘛。然后我想说，中国人或是台湾人看这个会怎么觉得呢？我是掉过新的一部分，听说我的推成员拿走了一部分，其中一部分在 Luca 讲那里，嘿嘿。看到昨天升血出了，想说该剩一下就没吃了。12月的升血 ，Luca 看完心情一定会变好。对啊，我觉得日本人看一定会觉得很好笑。Evangelion 我不知道欸，我其实没看过全部，所以我不知道。我也想看下个礼拜好了。你是说里面的三国剧情？对对对对，三国剧情。没差吧？就是故事好笑就好。因为昨天公布了升血，所以我也少花了钱。福袋游戏的作品看了很多，基本就是。哎，都开心的就好。我也喜欢他的那个，看完我觉得很幽默，很有趣，好不好笑才会是重点哦。好，我怕有些就是中国人看这个就看那个就觉得啊、哦，这是什么东西？三国演义本身也是故事哦，好像也对。业配升血吗？应该会，可能要等一下下。可能是为了删一点演员数量，有些剧情改的真是不一样，但很有趣。哦，这个是有可能，对呀、啊。如果日本的有些历史啊，在中国或是台湾被改掉，很好笑、很好笑的样子，我也可能会觉得有点负，就是可能会觉得很好笑，但是。嘿嘿，难得多我搞，就是会觉得怎样？台湾应该不会在意哦，真的吗？你知道？哦，这个我不知道是谁，好笑就好。青云线上我看好你，可是我觉得那些三国是就是知道有修过，就是台湾一定会修那个嘛，《三国志》跟《三国演义》。可是日本就不会修，所以有些人可能就是第一个看的东西。
有些人我怕就有人 还是我觉得还是看，先学《三国志》跟《三国演义》大概的内容，才去看那个电影应该比较好笑。我今天到11点。台湾了解日本历史的人不多，《三国志》太有名。对呀、啊。哦，好像也是，《三国》历史没什么政治敏感性。啊，沙陀记得跟那个木罗之游戏真的很会演哦。佐藤二郎，木罗之游戏我不知道中文，那就是搞笑的。青云，谢谢送我看好你。那部我蛮想看的，但我习惯在家看，所以等电影台重播吧。对，真的要看隔壁还有后面的人是谁，希望不会又遇到奇怪的人。看了以为是真的，对，没错。Sky 晚安，反正大家三国基本上都是光荣家的。我自从之前看完《Avengers 4》就没去看电影院，但现在历史课好像把三国历史越改越少了。哦，台湾人很多应该都是已经被日本的游戏带偏了。哎 都是日本人。谢谢小易送我雨衣，啊，雨衣搞的 H。嗯哼，日本还要拍水啊？国有学过，可是我忘记怎么念。如果最近不会冷，如果冷的话，我会穿外套。如果遇到奇怪的人，就是有些人哦啊，我现在想到就气死。你们有没有遇到过奇怪的人？电影院。我现在会不会有人把《三国演义》当正事？刘 凯会去看吗？我觉得他保护你。日本人为什么这么疯？三国还有资格考试？我是被香港漫画带偏了。为了这个谐音班好像是念四刚或是是嗯，还可以用长宁经的念法，像是长宁经的念法，对过的的，只有喜的过多。对，看电影的时候啊，小朋友在旁边讲吗？哦，小朋友这就还好，其实小朋友比较乖，小朋友不乖的是音乐会，就是有些可能对音乐没兴趣的，对管弦乐没兴趣的小朋友在那边聊天，真的很吵。但是电影的话还好，啊，好痛。搬到家来跟卢卡打招呼，嗨！先听你说怎么奇怪，我不知道你遇到的有没有遇过。饭店一直抖脚那种，椅子会的，对，就是第一个就是从后面一直踢。谢谢龙涛的赏，送我告白气球，ありがとう。遇到把脚伸到前面座位，哦，这个真的超恶心。有遇过后面会踢椅子，对呀、啊。奇怪的人蛮多，而且就是日本的电影比较多，就是，就是有些人笑得更很夸张，就是有一种哦，我可以理解这个梗的那种，可是我们来看电影不是想听你的笑声，我是想看电影，对，就是，该怎么讲呢？而且他们笑的点。没有那么好笑的，本当に意味のわからないとこで笑う人がいるの。で、なんか本人はどういうつもりで笑ってるのかわかんないんだけど、しかもなんかすごいわざとらしく笑うの、大きな声で。俺このネタわかるぜ、みたいな。お前がわかるとか知りたくねえからこっち静かに笑えよって思う。本当に嫌ですの、そういう。メイコロンファイディン、鼓掌欢呼诶！哦，真的，有些电影就可以，可是有些电影真的不适合这样。不同国家人笑点都不一样，好像也对。卢卡嫌他笑点太低，对呀、啊，笑点我不希望笑点就是很低的地方的时候笑得超级大声。有些人真的会在奇怪的地方笑，对，真的，杨雄懂我。
我还以为日本的电影院里面换装都很客气，对，我们笑的时候也就是通常不会就是出声音。瑞卡平常看太多很多搞笑节目，所以比较严格。幸好是笑点高的，像美国队长出来那种画面，哦，那种就可以啊，那种就可以。可是有些什么银魂，哦，对，我上次就是因为看银魂的时候，说本当にやだったよ。平常看电影不怎么笑的，不过看《三国志》我忍不住啊，那我一定会去看。然后我一定要坐边边，希望我隔壁没有人，我都不敢出声，包括是爆米花啊、哦，爆米花的声音我是可以接受，我都等别人笑才笑。为什么呢？佩珊晚安啊，怕自己一个人笑出来吗？对啊，我如果是我也会很尴尬，就是全场只有我在笑。看银魂笑的人很多吧？对，可是他们笑的地方真的很奇怪，就是 记得看完把外套带走。好，三狗看到预告就笑了。坐边边的话会不会是脚不好？坐边边吗？嗯，比起隔壁的人，听隔壁的人笑声好。看电影还是坐后面中间位置比较好。对，希望那坐那边的位置，然后我左右后面都没有人。我有一次不小心看到《星际大战》首场，好多外国人，他们会欢呼，吓到。还有人一直滑手机，超亮哦，这个也很讨厌。对，就是有些像是银魂呢，我是用耳朵听。他们的日文，可是有时候字幕不是会先出来吗？然后我左右的人就是先笑出来，然后我就没听到他，我就没听到小樱刚刚讲什么。你们笑声太大声了！台湾ってレートショーとかあるの？人の少ない時間を狙う。え、ないんじゃないかな？なんかみんな、レートショーってなんだろう？でも 应该是日本人跟台湾人的笑点不一样，有可能。银魂90%都是笑点，有的时候很难忍不住想，结果笑了，隔壁的也在跟着笑。那就好。我看银魂觉得好笑的地方跟其他人不一样啊，真的吗？说不定我跟杨雄一样，然后其他人跟我们不一样。字幕爆嘞，对。平日早上都可以包场，不然就去看早场电影，票价要低一点，人数也比较少。偷换位置也方便，早场哦，好。可是我通常我想看的电影都是比较早上比较不太会有的。对呀，我看的都是，但是如果这样如果一起看，我会在意卢卡有没有笑耶，怕你嫌笑点低。那其实日本电影一针要多少？我不知道诶，应该好像どうなんだろう？映画の、あ、そう、太郎さん、映画の券ってどれぐらいするんですか？普通の大人で。台湾だと多分、安くて250元で、高くて360元ぐらいかな。なんか 3D とかじゃなくて、普通の 2D の。我去看《银魂》的时候是第一，是字幕很有问题，超无奈。啊、哦，卢卡有看过《银魂》第一个作品吗？《学园救援团》？哎，我刚来，好像没看过，是同一个作者吗？蓉蓉晚安。平日白天其实都没人有，没有人。对后，卢卡看电影会不会眼睛耳朵不协调，还会发现翻译错误？通常翻译不会错，但是就是没有可能没有改全部，没有直接翻译，对，因为就是怕有些梗台湾人都不懂，所以就是改成台湾人会觉得好笑的梗，或是说ダジャレはね訳せないと思う。大人1800哦，1800，那蛮贵的耶，600台币吗？不会，我们今天去看10点的。第一场，假日也几十人在看，
其实真的要看电影，《鬼灭》的话应该不可能会这样。之前去日本电影院看过演唱会转播，好像2800哦。对，有些翻译不能直接翻，就是冷笑话，冷笑算是冷笑话，嗯。日本的冷笑话直接翻译没办法直接翻译，翻成中文，嗯。关西腔字幕会写台语，真的、哦，换成台湾人的口语，有些会直接翻译，然后加上 PS 哦，这样的我觉得可以，就是日本的这个音跟，就是这个单字的音很像之类的，台湾翻译蛮厉害的，都会翻成台湾的笑点，对，名人也会翻成台湾人。昨天去看《哆啦咪》就有一些小地方翻错哦，真的吗？哪里？我看《哆啦咪》完全没看字幕，完全没有在看字幕，就是听。他也希望能够给台湾人带来给日本人看的时候一样满足的效果。嗯，对对对，嗯，像什么辛普森就是直接改台湾人。觉得很好笑的梗，日本跟台湾有同音梗的笑点，不过看电诶，日本电影有中英字幕哦。你们今天是听日文版还是中文版？台湾翻译片名都很有创意，蜡笔小新有些翻的蛮好的哦。蜡笔小新我也觉得蛮顺，南方四叉客那是什么？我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阿良也好笑哦。对对对，听日文字幕有中文跟英文哦，同时有中文跟英文哦。哦，台湾にも同意の意味の違うギャグの文化が、そうそうそう、あのね、私のあ私のというか TP にあのワンイーチャーって子がいるんだけど、そのダジャレ担当。なんだろう、そう。这学期上翻译课才知道翻译超级难，对，真的很难，超级难。阿良根本是日本的台湾人。阿良，落ち込みって終わっちゃったんだっけ？あの子ダジャレ担当、そう。そうなの、なんか公演の時に、公演で絶対何か一つダジャレ言うの。嘉义四环，即使口译更难，根本烧脑，还要事先做很多功课。到曼国中以后就不看中配，所以其实卢卡平常都听不懂一家的笑话笑点在哪，有时候听得懂，有时候不懂。一家怎么了？没有，我们刚刚在聊，就是日本的冷笑话，然后我跟就是日本粉丝说，台湾 TP 也有。台湾也有冷笑话，然后 TP 的冷笑话担当就是王一家前辈，但我觉得台湾翻译书就有很多翻的蛮烂。对，我觉得最让我头痛的是日文的课本，台湾人做的日文课本有时，就是有时候真的蛮多错误，所以如果你们要学日文的话，一定要买日本人做的。就是中文有错的地方，你们应该会看得懂。可是日本有错的地方，你们可能就是看不太懂嘛。对，就是会怀疑这个到底是对的还是错的。听到笑话，你只要翻白眼就好。对，冷笑话，没事，我们有时候也听不懂。学日文就找卢卡就对了，一定不会有错。找刘佳吗？好可怕啊！对，我最近也就是有点怀疑自己的日文能力，那只好请教卢卡先生。啊，卢卡先生。そう、卢卡日本語だとルカ先生だけど、台湾の読み方だとルカ先生。先生。先生ってなんか可愛いよね。
以后 Luca 可以学小琴的瞬间变脸干笑的反应。大家的日本语，大家不是用这本，大家的日本语还可以。倩晚安，你日文比妹妹好吗？当然啦、啊，废话。你今天开到11点，对，差不多。大家学标准日本语都没错。小さい安全な男の子みたいな言い方、そうそう。太久没说进阶日文的关系吗？对，就是敬语，有些敬语，或是有些文法，在就是公司里面用的那种日文，我比较弱那种。那你不要没信心啊，可是你又没听过卡妹的日文，来台湾后日文就会慢慢被台湾文化给影响了。对，讲话的时候有时候会卡。真的是卢卡先生，卢卡先生老师给大家的日本平时还可以。日文比卡妹好，原来是废话吗？卡妹可能不认同。没有，他是国小国中读台湾的学校啊，我是国小国中读日本的学校，日侨学校，学的东西不一样。卡妹认同你日文比他好吗？一定会认同啊。他中文真的比我厉害。天气がいいから散歩しましょう。我写的作文都被日本人说不自然。哦，真的、哦？对，其实作文的话，我也只能写，就是很白话的作文。作文真的没很难啦、啊。这个没关系，就是多多问日本人，然后，卡妹懂台语吗？她好像听不懂的样子。Steven 晚安，是因为常看搞笑艺人所以比较好吗？哦，对，其实看那个搞笑艺人漫才呀，看懂真的有笑，因为听得懂才会觉得好笑，而且他们讲得很快，所以听力一定会被训练。人生で一回も行ったことない天気がいいから散歩しましょう。確かに。今日は天気がとてもいいですね。有时候听Luca讲台语觉得很可爱，真的吗？但我曾经有学台语，可是我讲的台语不知道有没有正确，所以还是台语的话没办法读学自学，读不到专目的。对小学生等级作文，没错。卡妹日文流畅吗？讲话的话没问题。阿巴晚安。搞笑艺人只会学到奇怪的日文，是吗？靠着看搞笑节目训练日文能力，看漫才基础要很好。对，真的，漫才有时候文化。哦，对，好像也对。这样会变成比较会关系腔吗？有可能哦。可是日本人，关西人超级讨厌别的县市的人，就是学那个关西腔，所以你们讲话的时候啊，一定要讲，普通话。大罗山那就是日文简历考的听力。然后他说我在人生中从来没有说过今天天气很好我们去散步这句日文。平常跟卡妹都会用日文，不可能会用中文。我都追踪日本政治人物的 SNS 学日文，很难吧？我们都觉得好难。瑞凯今天走成熟风吗？我什么都没有想。碰奖只会日文哦。Grace 讲晚安。以前看 London Heart 学日文，都学到一些奇怪单字跟关系腔。以前看有些我的新奇奇，有些梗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笑，文化有差。哦，泰然的一辈子里没有讲。谢谢 Grace 讲送雨衣，泰然的中文越来越好了。对呀、啊，他看我们的直播，然后他中文真的越来越好。エセ関西弁はムカつく。そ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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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トンジレ超愛玩エセ関西弁。没有、他们不敢玩、好不好。因为我、连我听都会觉得很、
就是很奇怪。そう、なんか、私、関西、あ、半分か。私、半分関西人なんだけど、関西弁は喋れないのね。それで、まあ、そういう感じの人でも、下手くそな関西弁聞いてると、なんか、ちょっと、えって思っちゃう。我刚刚忘了改名字，竟然上日凯一定没发现我的秘密。只好改讲天气がいいから結婚しましょう。今天天气很好，我们结婚吧。这是什么日文？今日は天気がいいですねって。確かに言わない。なんでやねん、決まった。ふ 马来西亚也不太敢讲，关系方有人哦，没真的吗？是因为他太久没有讲，是不是？之前看《London Hurts》都学到怪怪的日文，对，看那个学的日文可能都是怪怪的日文哦。なんだろう、例えばなんだろう、像是什么呢？我也都在看《London Hurts》。什么女番付之类的吗？我现在直接没办法加入话题哦，没关系。今天太晚回家，差点跟不上直播啊，辛苦了辛苦了。我今天播到11点，毕竟是综艺节目嘛。对呀，谢谢送我真情告白，谢谢送庆余送我四叶草，谢谢强大森。格 付け。そう、なんかロンドンハーツで昔よく見てたのが。女性芸能人が10人いて、男性芸能人が入って、誰と付き合いたいランキングを1位から10位、格付けしなさいみたいな。格付けっていうのかな？で、最初に言い返す、就是、最初自分たちで予想、なんか、私は多分この人に何位で選ばれるだろうって予想するんだけど、ね、当たらないっていう。没什么机会用到日文，我对于日文发音也是只能挂听哦，没关系，只会学到拉面、炸面、拉面、つけ麺、僕イケメン，OK？对啊，这个现实绝对不会用到。对，イケメン，对，イケメン，イケメン，イケメン就是帅哥。志村けんの也不能用，之前比较认真学，都忘记了。可是你的那个信，你写的真的字超美的诶，我真的有点吓到，我还以为是日本人写的，结果是台湾人。之前好像哪个综艺节目看到大阪艺人控诉其他地方搞笑艺人用假关系签，哎，这我是不搞的，说太久，才就怪的，大家一开始许愿，然后第一名是谁谁谁。就是没有被选到的女，就是女生，她们就，哦，刘 佳要不要试试看自证空源可能？啊，检定考验吗？天気がいい、待って、等一下，天気がいいから散歩しましょう。散歩しましょう。なんか Google のあれみたい。Google 翻訳の人みたいになっちゃった。这个比较像 Google 翻译的人。谢谢青云送我花枝精粹。这是后期的主题吧？刚开始让路人投票自己是主题的地精。哦，真的哦。去拉面店的时候可以讲。但是你不嫌弃。去拉面店家空气会，对，你们去日本不要说拉面，つけ麺僕イケメン。这时候不是要先 Q 一下他那个，对，哎，田中实业实业，你要用四种不同人的说，说ロンドンハーツ格付けしあう女たち，说，之前看到ハーツ还上网查过包什么，じゃねえよ是什么意思啊？格の卓造じゃねえよ。我每次听到这句就很イラ。啊，要说4次哦。
要不同的人说四次，还有临场感，大家都那么认真听范例，对呀、啊，你们都听四次，好厉害，直接现场教学，因为只有范例听得懂哦，所以这是范例哦，天気がいいから散歩しましょう。これもしかして日本語検定の例題らしい、例題かもしれない。天気がいいから散歩しましょうっていう文章。天気がいいから散歩しましょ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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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ベタ下次可以自己去考考看，日本人也可以考。我去考，我干嘛去考？ハリセンボン好久没看日综。不是翻译，是前面测试大家听听哎。听不听得清楚？哦，了解。有像吗？其实我从来没听过。格付けし合う女たち、遠野なぎこさん。磯山さやかさん。你是不是偷用柯南的片？没有。谢谢林哥送我带我诶、欸、带我去流浪，谢谢。N 外考了两次，很难吗？N 外，いいキャラ揃ってたよな。本当に、本当にね。なんか あれ見てるとなんかみんな怖いなって思っちゃう。怖いなっていうか、なんて言うんだろう。で、磯エモン。お、ヤンション知道、好厉害。今日は珍しい。普段の時、ルカちゃんあまり台湾のファンに日本語を教えてるのに。そうな。よし、就是、等下讲日文的话题。ルカ以后、と、可以每次出一题来考、换奏。日本人其实直接从 N1 开始。对呀。N1 真的难哦。大家加油。就跟你说，谢谢我四叶草。你说吗？去日本直接带回，哦，日本的朋友最快。A 梦很可爱，每次都，对啊，我也觉得他蛮可爱的。他其实没有很胖，只是因为他的身边的女生都，对，他旁边的女生都很瘦，所以看起来很胖。ルカが結婚、え、綺麗から結婚しましょう。ルカが綺麗だから結婚しましょう。ルカが綺麗だから結婚しましょう。ルカが綺麗。A 梦假设现在不是已经，啊，我不知道哎。因为我太久没有看《London Hurts》，手超短，对呀、啊。如果考 N1 没有180，一定有啦，拜托。可能不是满分，但是一定会及格。如果直接叫 Luca 就不用担心了。熊田就瘦得太快，对，真的熊田。难说，不好意思，我让一直闪退。哦，没关系。哦，180哦，那应该没办法，那应该没办法。我以为是200分是满分，所以是听力90，阅读90吗？日本人的汉字可能比较难得分。哦，有汉字题哦，那就可能比较日本人去考也会觉得难吧？毕竟不是设计给日本人考的。有些可能就是现在的日本人比较不会用的文法，如果下礼拜还是开3天呢、欸？对呀、啊，怎么了？下礼拜？我原本说我开2天吗？那可不用浪费钱去考吧？对呀、啊，我觉得浪费钱，我应该去考中检才对。野沢エリ、あ、野沢美ちゃん。野沢美ちゃんや、很好笑。那个、他是那个、那叫什么？重量的东西。他这样。ちゃんと考えないと日本人もミスする。そう、なんか本当に、今の日本人が使ってないような日本語も、ね、やるみたいだから。いや、こんな日本語使わないでしょって言うんだけど、まあ実際100年前の日本人は使ってたのかな、みたいな。まあそういう日本語があるから、そう、そ
そういう日本語があるからテストするわけで。ね。汉字体好難呐、啊，都会被中文翻译影响哦。瑞卡背上次我妈心里会不舒服吗？我妈，不管是谁，我都会不舒服。不管是男朋友，男朋友跟我说我妈，我一定会超级不舒服。老板也不舒服，嗯。正しい日本語今使われてない。啊，对，举重举重。看来好像是阿妹哦。是被当作这个定位角色哦，现在不同人了。我打工被叫我妈，不知道为什么超不开心，一定会不开心啊！谁呀、啊？日本人跟你说我妈吗？那是什么？我妈就是你的不好听的意思，嗯，比较难听的你。嗯，我妈会要的呢。那男朋友叫你 Honey 呢？ Honey 可以，比我妈也好。日本老板哦，我觉得他这种老板不行。你浙江有点像这个意思，嗯。可是要，其实要看文。他跟你说什么？お前真的不行。说，お前よく頑張ってるな是可以。哎、欸，你最近很好哦的时候，お前よく頑張ってるなとか，あとは，お前最近調子いいじゃん之类的。可是说，お前マジで何をしてんの？みたいな这种お前就不行。对，嗨嗨 ，my sweet honey。如果别人跟 Luca 说哈不开心吗？其实要看情况，嗯，吵架的时候跟我说好，我一定会直接走，哈什么哈，呸呸呸，还要看语气，对，叫我七十趴几乎都是用お前ちょっと来いみたいな，哦，可是男生跟男生说的お前跟男生跟女生说的お前是不太一样。男生跟女生说的我妈就是真的完全不尊重，可是男生跟男生说的我妈的话，有时候是可以，嗯。貴様は言わない。貴様不太会用，不太会用。ルカ揍我，女生不能讲那个我妈，女生不会说，除非真的跟，除非是不良少女。台湾人听不清楚对方说话，常说好对。所以就是真的话，看情况，看情况。跟 Luca 说还可以被揍，没有就是。私は何も感じられてないけど、お前さんだからなんて言うんだろうね。嗯，就是有时候可以，日本就这么多，你的别的说法嘛，对，所以。想说都用あなた，あなた也可以。あなた可是，あなたはね、使いどころによっては嫌味に聞こえるんだよな。あなた有时候听起来不 OK。マリスカ学園看太多会学到一些啊坏坏的日文。日本女性もよく那是动漫里面吧？嗯。てめ、てめ就是通常生气的时候才会用。てめえ何してんだよみたいな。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的时候你？おめえでもいい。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嗯。通常就是，嗯，なんだろうね。应该是跟对手讲的，所以说お前。跟日本人说话真的会被的。嗯。てめえ是要打架了吧？对呀。所以就是好好的说，嗯，嗯，なんだろうね。結局そのなんて呼ぼうが内容によるよね。应该是要看文章的内容。有时候君，嗯，お前最近すごいじゃんとかなんかそういう感じのだったらいいんじゃない？なんだろう。お前最近
なんだろう、隣のクラスの誰々とイチャイチャしてるらしいなみたいな。这时候的お前是我觉得 OK。嗯，其实要真的是要看，要就是后面要讲什么。可是てめえ的话真的不行，てめえ不行，きさま也不行，きさま我没听过，现在的日本人不会用，少了用，少吃都没差。对呀，少了就可以。哎，你最近不是跟隔壁班的某某就是感情很好吗？的那种 oh my 就可以。不少的就近语啊、哦，对。那个，日本語難しいな。怎么很多听起来像打架一样？没有啦，没有，真的没有。哈，てめえ不行，不好听。キサマ对，就是动漫里面的角色才会用。现实的人用，我会觉得他很奇怪。我觉得日文要看气氛，为了知道真的意思很难。そう，本当にね、喋り方でも変わっちゃうし。そう。酸言酸语的那种感觉，嗯，酸言酸语，ってことだろ。可是台湾，那个中国でもそうだよね。有就是。中文的哈也是，可能就是只打一句哈，就真的看起来很凶。但是如果哈后面有什么表情符号的话，听起来好像没那么奇怪的感觉。日本人不会读空气会活不下去的，对，真的。是不是？意思有几种意思？两种吧。就是不需要的时候的いいです跟好的时候的いいです。いいです。可是通常我说いいです都是不用的时候。嗯。これいりますか？啊，いいです就是不用。これ你觉得这个怎么？你觉得这个口红怎么样？然后哦，这个很。啊，これいいですね、みたいな。这时候就是用好，好的意思。哈尼，哈啊，对，旅馆的那个就可以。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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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上的哈就是感觉就是，なんだろう。有点期待的感觉，哈！你再讲一次的那种，哈！啊，轻语的就看起来很轻，哈！嗯，啊，結構です都是不用，嗯，还有要不要？哦，对，要不要那个塑胶袋的时候？对啊，就是いいです、いいです、いらないです、いりません。真的想要的时候说，啊，ください。对啊，要不要塑胶袋？嗯，ください。这样就好。有点想睡，先晚安。好，拜拜。辛苦了，辛苦了。真的生气的话就不会加任何表情符号了吧？啊、哦，对呀、啊，大丈夫です也可以。啊、哦，对，大丈夫です不需要。AKB 我里面就很多次哈了，对呀、啊，那应该是就是呛对方的时候吧。いらねえよ。卢卡会弹舌吗？这个感觉很厉害。弹舌是什么意思？弹舌的那个，什么是弹舌？啊，舌打ちのこと？嗯？
かん、なんだろう。嗯，就是不爽的时候吗？法文常用的那种。哦，哎，坦坦的坦是安还是昂？哦，有了，坦舌。何これ？ソリジタ音。吞那个吗？了，瑞啊，这个吗？可是这是卷舌吗？卷舌跟弹舌。rain， 啊，这，待って、めっちゃ暑い今。西班牙文会有发音，坦舌就是亚克人骂人，亚克啥？骂，なんだこらみたいな。あ、あ、わかるわかる。こらのこらか。こらこら。ルカ会这一段。何見てんだこら。看屁哦！要发车了吗？听到引擎发动的声音。对。但是，なんて言うんだろうね。谁打喷嚏？很会，很会。日本語でなんて言うのかわかんない。これ。漂亮女生说：“好热，我坏坏的。”嗯？所以，ルカ要开车了，不要。不行了，三次我就不行。巻き舌、あ、そうだ、巻き舌、巻き舌、思い出した。巻き舌。看ピオ是哪里学的？我忘记了。好像是有人讲。我知道台语的，台语的看起，台语的听起来比较凶。上庭晚安。我高中只会戴口罩学鸟叫，老师表示疑惑。绿卡被台湾化了 ，Showtime， 应该是不是思雅前辈？上次绿卡是不是要讲被追踪了？对，跨那个，ロシア語めっちゃ巻き舌だよね。只要有屁这个字，我觉得都是思雅前辈教的。台语不要讲，不会。日本的卷舌跟台湾的卷舌不一样，对呀，台湾的卷舌好难哦。嗯，やだ、もう今日マジで言うこと聞かない。今天的刘海真的不听话耶。有时候ルカ不要真的念了，小心。我知道我什么事情啊？对，好。那个日本ルカ也可以略懂，真的好台湾啊！那是我高一的时候男同学教我的。他一开始跟我说，我教你台语，然后他说，先教你看看的台语是跨。然后什么的台语就是嗯嗯，所以看什么就是嗯嗯嗯。然后我那时候以为他，对啊，就是我那时候就单，我那时候很单纯，哦，谢谢你教我台语，对。对，然后之后就没有用了。学语言果然真的这里的最快，没有，我那时候真的不知道。比较难听的。今年的クリスマスは多分家でやるはず。我们家也是。这个同学好坏，对呀、啊，他骗我。然后没有，他其实没有骗我，只是他教我的都是，他就是乱教。好烂的八面超速，到底是谁？名字是什么？可以在面对太阳。
六凯翻译也很标准，我没有没有说，我只是说哼哼哼。近看看山，再远看看山，不要回答，什么意思？ね、だから。其实台语这种东西真的不讲就不会学的。语调很标准吗？耶、yeah! ！到底是谁教你的？就是我的高中男同学、啊，可是我跟他不熟。なんだっけ？哦，对对对，我要讲，我要讲，对，我有一次，我国中的时候啊，我那时候都在收集家庭教室 Reborn 的扭蛋，嗯。然后啊，谢谢送的许愿瓶。然后就是刚好，我那时候在台北，然后在 Seven Eleven 的对面有扭蛋，可以转扭蛋的地方。然后我在玩，然后就是我拿到我想要的东西离开的时候，后面的男生，我感觉是四十几岁的男生，就是欧弟上啦，就是。他跟我说，哎、欸，你也有在收集这个、喔？然后他包包身上有家庭教室的，吊饰，对。然后那个，然后我跟那个大叔都要去公车站等公车，然后我就一边跟他聊天，一边去公车站。然后虽然我那时候中文超级烂，但是就是。对啊，就是慢慢讲，嗯，然后我跟他的回家的方向吗？是没有很远，但是公车是客运是不一样，但是方向是一样，所以就是在那边等。会不会你扭到他想要的？没有没有没有，然后就是，对，就是等公车的时候。就他不是跟我讲话，他一开始跟我说要不要一起去西门，我说为什么？他说西门那边其实不用转扭蛋，好像可以直接买的样子。可是那时候我是国中生嘛，不能乱跟别人去其他地方，所以我说哦我要回家，然后我那时候也没有手机。对，好，然后他就问我说：“那你明天要不要去？”对，觉得这样不太 OK。对呀、啊，然后但如果可是我不知道我如果在这边说哦不想去，感觉就是很可怕。对，现在也不行，对，现在也不会。然后我发现他一边讲话的时候开始摸我的身体，一开始他。摸我肩膀说：“哎、欸，你要不要一起去哪里哪里？”我说：“今天不行。”然后他说：“那你什么时候下课？我就等那个时间，明天一起去。”对，然后一开始摸这里，然后第二次摸我的肚子，然后第三次摸我胸部，第四次摸我，对，摸我屁股，对，就是他是一边讲话一边摸，可是我公车站就那里，我不能乱走，懂吗？就是只能那时候只能等啊！我的客运怎么还没来？真的那时候真的不知道，我那时候不知道怎么办。然后最后就跟他说：“那明天晚上六点一样的地方集合，我们一起去。”我说：“哦，好好好，我就走掉，我就坐客运了。”但是我隔天就没有从那边坐公车。附近没有其他人吗？就是附近的其他人可能会觉得我跟他是认识的，嗯，身体接触就太夸张。对啊，我想说，诶，他为什么一直摸我身体？这种真的是社会被，对呀、啊，很可怕，很可怕。然后对，因为那时候小时就是国中的时候，所以就是回家的时候开始觉得，
刚刚是不是发生？会不会那个人现在还在那个公车站牌等你？没有没有。对，就是发生这件事之后，我就没有从，我就很少坐从那个公车站的。どこのバスストップ教えて？不会，我不会说。瑞卡，你当下应该要勇敢说。对，可是因为那时候中文我没有很好，我不知道要怎么拒绝才对。一样的道理，还是要跟附近的人求救，因为是公开场合不 OK。越想越不对劲，自己小心点。对，我现在是大人 ，OK 的。这种人不给他一点教训，会有更多人受害。真的，甜甜圈应该去那个公司再见。推开啊！而且他的摸是很奇怪，他不是一直摸，他说是这样，然后这样，这样，然后就是说，车来了，很危险，很危险。然后他就摸我屁股。可是我不知道，那时候也不敢说，不敢说什么，就是他说不定他真的想推开我。看小朋友好欺负，不会反抗。每次你的老板是做保险的，不行，就一些小动作。对呀、啊，对，就是小动作，所以就是不敢，就是没有人，没有人看到，只有我知道。对，就是谁哭哈啦，就是谁哭哈啦。国中应该不太敢反抗，真的。对，我那时候，然后我跟卡妹说这件事，她才跟我说，她在火车上，她在火车上遇到痴汉，对这件事情，直接抓吧，不行啦，这样的不行不行，我不想摸。现在对小孩的教育应该都要叫他们勇敢说出来，对。可是如果在，但那时候，对，我那时候不知道中文怎么说吗？セクハラ以上の犯罪だと思うけど、それね、本当に。そう、怖かった怖かったわ。怎么你们都有遇到这种事情？可是国中之后就没有了。我遇到最夸张的就是这个，就推开吧。卡妹在台湾遇到，对，卡妹是在台湾遇到，结果搞饭店是同一个叔叔，有可能跟写信的那个搞不好啊，写信的那个是台南，所以不可能。这几年前的事情啊，对呀、啊，我国二的事，国二的时候，所以是几岁？十四岁，十年前呢、欸？十年前か，早いな，早い。可能因为你当时还是小孩子，所以才没有更离谱的动作。对呀、啊，很可怕哎、欸。エスカレーターと地下鉄、あ、でもそれはまだあったことない。台南应该不是我吧？不是你啦。早いな、もう10年経ったのか。あ、之後じゃ没有。あ、之後遇到的就是、都是讲话的。不会有身体什么的。身体的じゃ没有。这就跟现在的一样、有些人在留言留性骚扰的话。有吗？不阻止他们就会继续。十年了，那个大叔现在遇到他会被打断腿。对呀、啊，不知道他希望他没有看这个直播。日本也没有台湾也没有女性专用车辆。日本有，丁国叔叔好霸气，タイティキック。10年前のことも覚えてる、記憶力いいな。でもこういうことって逆に忘れられなくない？这种事就是真的比较难忘记。现在到处都有监视器跟手机，比较有安全。对，真的。所以我之后就是有奇怪的人，我就直接打，假装打电话。辛い記憶は消えないだろう。そう、まあなんか今となっては別に辛いわけじゃないけど、なんだろうね。まあこういうこともあったなみたいな。原本有哦，但好像晚上比较多哦，真的哦，我不知道哎。
所以现在没有女性车厢，好像没。日本一定会有，台湾也有哦。我好像没看过，说不定就是真的只有凌晨晚上的时候才有。女性専用車両ね。日本的话，日本其实也是看时间，如果不是那个时间点，男生也可以进女性专用车。很多男生坐我都不好意思进去。没有哦，你说台湾的还是日本的？日本的女性车厢是白色的，了解。看到日本的法圈。错。现在晚上大家还是要注意安全，一定会的。地上或车门应该会写女性专用。现在公车上有弹性沙拉铃，讲不敢讲错的人可以直接按按。我又不小心经过女士，哦，すごく恥ずかしい。本当？其实要真的要看时，日本的话真的要看时间点。有些时间男生也可以进去。そうだよね。女性専用車両ってあるけど、なんか時間によっては男性も OK なんだよね、入って。よいしょ。但是通常我好像、然后那时候有日本女生都在看我。现在日本很多被误会性骚扰都很小心，尽量会离一点。一応は大丈夫だよ。そうだよね、確か。日本の女性車両男性も乗るできるの？就真的看时间，有些时间点可能不太好，但是没有那个时间，不是那个时间的话，真的可以。我也觉得女性专用差异是台湾捷运现在只用这样改名，时间によっては完全に制限ない時もある。そう。就大概写着女性车厢，也没写时间。很多男生在这里面，但是我如果很多男生在里面的话，应该可以。所以，逆にそれでなんか，就是上次因为有些日本人不知道这个，就是这个事情，所以就是然后就是 po 在Twitter 上，为什么男生在里面？可是就是留言，看到留言都是都写这个时间点男生也可以做，然后那个人就是偷拍那个男生嘛，对，然后就是被攻击的就是那个女生。我那时候去晚上六点，所以超多人哦。JP が協力を要請してるだけで法律的な制限はない。乗る男はほぼいないけど。なるほど。まあ乗ってもじゃあ。いいってことね。乗っちゃダメってのは確かにね。我在台湾就跟一群男生进女性车厢，结果也没有什么事情。実際はまあ乗らない方がいいかもね。まあ確かに。他にもあるなら乗る場所が。でもなんかね、女性でも。有些女生是，我的朋友有一个女生，就是绝对不敢坐女性车辆的人。她说就是，自分が何自分が痴漢されるって思われるのって思われるのが嫌で乗らないんだって。就是怕那个女生坐。女性车辆，别的人会觉得，你这种人也会被觉得，男生，你以为男生会对你出手吗？怎么可能的样子，懂吗？反向思考，坏人反而去女性车厢，不是，自己的问题。但我那时候只有一个男生进去，也是在大阪，哦。不用这么想吧，有这种想法，就是有些日本女生会这样想。那私もね、でもちょっとわかるんだよね、この気持ち。そう。お前みたいな人が痴漢されるわけないじゃんって思われるのが嫌で、
絶対に乗らないっていう。そうだね。でもしかしたらちょっと台湾人的な発想じゃないよね、多分これ。就跟如果想让座跟给日本人老人，有些人会不开心。哦，ちょっと似てるかもしれない。似てるかな？で、女性もいるらしいね。そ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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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なんでだ、そんな気にしなくていいのにね。台北现在只有安心候车区，男生女生都可以。入卡之前有被关在客运，又是发生什么事？哦，就是睡过头。我睡过头，然后过了最后一站，然后那个人司机开到很奇怪的地方，然后他停在，我不知道，我好像不是车库，不是总站，火锅店的前面，就是因为过了最后一站之后，那个司机好像去吃火锅店。所以停在火锅店的旁边的那个停车场，然后我醒来的时候，车子没有动，没有人，很暗，然后门也没有开，不知道怎么出去。司机没有在最后一站跟你叫，对，就是他没有检查，而且我睡觉的时候都是拿包包这样睡觉，所以可能他就没看到。吃完火锅才发现你在里面。那那时候我就只能等路人过来，然后发现有路人过来了，我就努力的敲门吧，叫我叫我叫我。对，然后通常客运不是有小窗户吗？司机的那边就是可以开的窗户，被关在里面太可怕。对啊，真的太可怕。なんか一種の脱出ゲームみたいだなって思った。え、不是、司机那边没有车。那いいや。就是客运的话，这边有小窗户嘛，然后这。隔壁是门，差不多门是这里，一般是这样下车。可是我就从这边跳下去，然后刚好路人这边接我。嘿，嘿没有非常恐怖，不知道怎么开，而且我也有点怕，我开了就司机害怕是公车万里去吃火锅，对啊，就跳下去，然后路人帮我接。然后就是我出去之后去那个火锅店找司机，然后真的有那个司机真的有，然后我就给他回数票就走掉。然后发现从我家到那里走路两个半小时，对，两个半小时很远。然后我那时候没有手机嘛，所以我就那个路人就借我手机，然后打电话给我妈妈说，我、哦、妈妈不好意思，我睡过头，我现在在哪里哪里。你还跑回去给他回书卷，对，那个要还给司机啊。你怎么知道回家的路？哦，就是走一走就发现那个车站车牌吗？我就看一下。你竟然还给他票，对。没错，对，睡过头，我真的睡过头超多次。可是，通常最可怕的就是这个。司机还跟你说回家路上小心，继续吃火锅。我要是司机等的时候就请你吃火锅，没有，那时候已经晚上7点多，我到家是9点半。对，就是沿着公车站牌走回去，然后看着星星，然后我们家附近有点就是高的，很高很高的家，就是看到那个就是看着那个走，这个不小心就被关在里面了。对呀，很可怕，你们要小心哦，不能睡过头。他怎么没发现你在里面？对呀，他都没有检查。
不过最后没事就好，对。然后一回家，我爸就，我爸超级生气，没有叫车，我没有车，我没有钱，那时候没钱。国中，对，国中的时候，也是国中的时候，还好我就在总站附近，我每次下班都睡到总站才下车。哦，どこのバス教えて？どこのバス？国光客运？哎，不是，好像国光吗？有点忘记，类似的，类似的，又是国中。爸爸生气，因为你担心。对呀，啊，不是国光，亚通，亚通客运。嗯，你国中也太多事情。对，就是那时候，路人不是打电话给我妈妈，然后我妈又打电话给那个路人说。刘家是在哪里？跟那个路人遇到，然后他说那个地址，然后发现超级超级远。对，然后我爸妈就很生气，不是天然呆啦，是真的，我很爱睡觉。听一听会觉得路卡国中的时候是个笨蛋，嗯，就很累啊，每天都六点多出门呢、啊，很累耶。然后一回家还要去补习班，我也坐到总站过，是在高中的时候坐到总站，通常是早上去学校，辛苦了。对啊，我也太累了。那你走路回家？对，如果是现在的我的话，应该会坐公车回家。可是那时候没有悠游，哎，有悠游卡吗？对，就是钱包里面没有什么钱。嗯，我以前也是五点多要起来，哇，辛苦了。对呀、啊，长大了，就可以会补习了。对呀、啊，不然我学校教的都听不懂哎，老师都不会，老师都教的很快，不会因为我听不懂，所以就是所以就是慢慢的教我，所以我不懂的地方只能去补习班自己学。还好那班车不是开去南部的，对，真的。以前好像都是投钱为主，或是买那个回数卡，就是一张一张的那种。哦，可是那种我很讨厌那种回数卡，有时候下雨的时候啊，常常客嘛，然后我的回数卡掉在地板上，然后湿湿的，已经破掉，没办法用，然后这样，对啊，这样钱就没了。如果是要在同事出门吗？没有没有，不会。啊，近く。毎朝7時に起きて9時頃働くこと。あ、でも、そっか。みんなそんな感じだよね。现在的三班组感觉都是这样。请好好拿着票券。对呀、啊，我还是会给司机。司机那时候拒绝我说，他们说都是回收，所以，嗯，然后那时候他叫我投钱，我就100多块就没了。如果是捷运睡着坐过头，站务没看到的话，被载到维修厂，超可怕的。捷运我应该不会睡过头，咬着烤面班机出门。毎朝7時に起きて9時に二度寝したい。わかる。サラリーマン三班族，哎，跟烤面一样，烤面是7点出门。谢谢，是我偷偷喜欢你。我是谁？我在哪里？我那时候，我高中的时候啊，我们如果有升旗的时候，我是吹竖笛的。可是有时候就是客运开得很慢，我就来不及到高中。对，然后我就咬着那个竹片。日本人都咬着面包，可是我是咬竹片，然后就，因为那个竹片呢，要让它湿湿的才可以用。嗯，捷运直达今天来的是维修站。对啊，只有少女动漫有。突然觉得你能好好长大，现在是一件非常
幸运的事情。米豆子是我，哎，米豆子是学我。你们知道竹片吗？对，寿底的竹片。我现在也都是六点多出门，跟学生时期一样，好辛苦哦。你晚上还要上班。有看过日剧《竹片要先泡水》的样子？对对对对。可是有时候就是没时间，所以就只能用喊的，用自己的口水。睡过便利商店吗？没有没有，我不敢在那边睡觉，很可怕耶，感觉我的东西会被偷。入坑音乐天才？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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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高校と違うの時、カメちゃんと同じ学校じゃない。我跟卡妹从来没有读过同一个学校，真的是从来没有。啊，手が痛い，酸酸的。卢卡，你以前睡过头打给家人，最后还是自己走回家。对，因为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公车到哪个站。就是国中的时候，我们看不懂中文，而且不知道要投多少钱。筋肉痛なの？そう、ちょっと筋肉痛。今天训练很辛苦的样子啊？没有，今天没有训练。今天原本是有活动，所以本来就没有训练。兄弟普通同じ学校だろ？你们兄弟都同读同一个学校吗？你们有兄弟姐妹的，都读个同个学校吗？我绝对不想耶。何したの？多分昨日のレッスンのせい。今天本来的活动，对呀、啊，啊，真的很难过。Friday 耶，我最后一次吃，最后一次吃 Friday 是国小的时候。那你今天去工地打工搬水泥吗？没有啦，意外的放假。哭哭，基本上兄弟姐妹在国中以前是同校吧？真的哦，啊，你是大哥呀，算是独生子，到国中大部分都是同一个，是哦。我们家是不一样，我们家是妹妹读台湾，妹妹一直都是读台湾的，然后高中其实就是去考上的地方嘛，嗯，我就用日本人的身份去考大学，欸，不是考高中，然后卡妹的话就是用机车还是北北机忘记了，嗯，他就跟一般的台湾人一样考高中。卢卡说好的 Friday 呢？对呀、啊，因为太贵了，我买不到。我跟在学校都会假装不认识我。对呀、啊，如果我是我遇到，如果我跟我妹是同个学校，我也一定会这样。下次要见到卢卡就是公演了吧？是吗？对，应该是公演。除非我有什么笑唱啊什么的。卢卡不用考试，好幸福，还是要考试啊，就是要面试。成绩不好，以前就是会看以前的手机。谢谢 Happy 的是温泉宝宝耶。国中以前都是义务教育，所以通常都是离念啊、了解，离家比较近的。但是到性光庭应该是很难否认。ルカちゃん来週のクリスマス予定ないです。ないです。我会开直播。为了让卢卡每天来往正确的地方，东西不会不见，我们轮流接送吧。可是公演卢卡看到卡妹不会装作不认识，会呀、啊，不会。卢卡什么时候能下场？我不知道哎、欸，二期生感觉还要等很久。谢谢 Sega 送的告白气球，耶、yeah ！竟然刚好有温泉的礼物，对呀、啊，我以为是故意的。你读过天母的日侨吗？哦，对呀、啊，我就是读那里。可是，对，我就是读天母的日侨。卡妹就读附近的台湾的学校。
对，一本的还行。可是我可能只会开一个小时。卡面表示我也都在看小，你们在看姐姐。对呀、啊，对啊，我发现他运动会都拍那个小迪前辈。哎、欸，他都没有拍我，他没怎么拍我。嗯，才不要自己一个人去被出镜。嗯，什么？反面表示我也都在看小弟妹在看姐姐。学生時代の時自閉症のせいでいじめられた。そうなの？でもわからないよ。この見てる感じでは。天母日常出了很多艺人。天母日常は？我认识的只有三个人。嗯。あ、四个人。加我就四个人。这表示卡妹很专心的看表演了。在家看腻姐姐了。躲避球姐姐出去的时候，卡妹一定有脱下。没有啊，怎么可能？怎么可能？小迪前面是 Daisy 耶，凯妹不怕你没关系 ，Luke 还有我，谢谢。运动会我一直不知道看哪里，嗯，我也没有怕你，但是顺序是小迪、桃花哥、小迪、桃花哥，偶尔看一些，有可能。Luke 讲卡梅伦那个 ，Luke 讲是哪里莫奈侬，从哪里出来侬？哦，他有拍我跑步的样子，跑步的那个影片。谢谢帅云送我送你一朵花花，玛丽亚多。剩14分钟喽，呼呼呼呼，对，小弟桃花哥卢卡没错，我要当卡妹粉丝不行。不行，不能当卡妹的粉丝。你们看，你们看他脸，说不定不想当了。好坏哟！如果当了前后两半很厉害哦，谢谢你。对，有，因为有人一定要跑两次，每组的有人一定要跑两趟。嗯，那我抱走卢卡，至少他偶尔会看你一下。就该超前，我也是卡妹的粉丝，不行，不行，不能当卡妹的粉丝，没看过怎么会知道不行？可能姐姐平常看习惯，安安她妹也是都不看姐姐啊，对，安安，你们应该有看过安安妹妹吧？卡妹怎么不报名当二期生？她没兴趣吧？如果这样都直播的那一段时间，她都在哪里呢？其实。我们都选粉丝那边的位置，所以他应该拍不到。嗯，对啊 ，Daisy 都选粉丝那边。安安妹据说长得很像啊，对我上次真的看到的时候，安安怎么在那里？结果是妹妹。有吧？一开始以为安安变矮了，哎，有哎没有？我记得他跟安安身高就真的差不多。对，他们是双胞胎，可是是艺人的。嗯，上次握手会还想说怎么安安本人在排队。对对对对，就是那个。可是我跟卡妹没那么像，真的真的没那么，发型也不一样，妆的那种感觉不一样，衣服也不一样。嗯，卡妹跟卢卡，我是觉得不像，但是有人说有点像。我上次为什么会误饭，也是觉得安安怎么跑过来买东西，还以为长得像的姐妹只有思妍而已。对，他们是同染的吧？那应该认不到了。我记得是安安妹比较小的样子，嗯。可是我记得是差不多。上次公园想说是哪家的小朋友做亲友戏。如果我跟小迪长得很像，卡妹会喜欢我吗？一定会啊。就是因为不像，所以卢卡才在点点点。卡妹是什么什么？马克那是什么意思？自閉症の方は顔は普通と似てるし、他の方は認識しなくていじめること。あ、ちゃんと。そうなんだ。そうだよね。なんかあんまり
言わなかったら多分本当にわからないと思う。歌詞应该也差很多。你知道我跟卡妹吗？有些地方蛮像的，有些地方就不像。嗯。那我要整形小弟，不行，不行。你要整形，你要，我觉得我推荐你变。没有啊，对啊，你要整形的不能变成女生，对吧？跟露卡比起来，卡妹比较有个性吧？不知道哦。哪些地方很像？笑点。笑点就蛮像的。谁要整形成他那个？很像的地方就是都是女生。欸，我忘记卡妹是喜欢啊佐藤健吗？你们如果要整形的话，整佐藤健的脸比较好。我不会推荐整形啦，不用整形。因为我自己也没有整形，笑点笑得很重要的，对不对？对，卡妹喜欢萨多达基鲁，居然喜欢这么热门的，还有那个吉泽亮，啊，吉泽亮我也蛮喜欢，超帅的，所以卡妹才会那么喜欢 Jackie 的鼻子，没有萨多达基鲁鼻子应该还好吧。我对沙斗，昨藤健比较没那么兴趣。如果是室伏剛志，我还可以转一下。室伏剛志，他是蛮好笑的啊。对，这里不是韩团，不流行整形的。对呀，怎么都是眼甲面骑士出来的？游戏三百六真的很帅哦。我也好想变游戏账号六的脸，游戏账号六的脸，嗯，我也想整形，整形也跟游戏吉泽亮一样。卡妹喜欢美少女型哦，卡妹，对耶，卡妹，我觉得卡妹比较喜欢就是，弱弱的男生，也不能说弱弱，对我来说是弱弱的，可是就是瘦瘦，然后就是看起来比较没有那么凶的，嗯。我是这么觉得，卡梅加好像还好，比没有那么喜欢卡梅基西。アイドルサッカー鉄道をよく研究する。もうカメラになった。我最弱。卡梅不喜欢横浜流星吗？我没听过他喜欢流星。卢卡就不一样，喜欢肌肉的。没有，真的没有。但我没有很喜欢肉肉的。芝村健是谁？芝村新美拉健吗？新美拉，卡妹喜欢肉，鹿卡喜欢肉，对，潮系，卡妹感对，就是对，没错，卡妹喜欢潮系男生，思雅喜欢大胸膛，我喜欢什么型哦？我不知道哎，我每次喜欢的人都不一样，只能卖现在说自己肉还是不肉。绿卡不是最爱的吗？怎么最爱的？你们喜欢的类型完全相反。我喜欢骂我的，我没有说我喜欢光头，我没有说，我只是说适合光头的男生不错。但是沙斗塔基鲁好像蛮肉，我也这么觉得欸。可是我曾经有看过卡妹喜欢的人，就是感觉就是真的是潮系，潮湿的那种。我没有说喜欢大胸膛，还有肉食跟草食，嗯，因为我比较被动，所以，嗯，我比较喜欢肉食的吧，嗯，如果就是两个里选两个的话，嗯，二选一的话，不然，嗯，我万一喜欢上草食的男生。他也不会跟我告白，然后就完全没有什么感觉，是不会发生什么事情。嗯，卡妹比较主动，我不知道欸，
我不知道，什么肌肉也好，对啊，主动派，主动派很好。卢卡觉得巨石强森帅吗？那是谁啊？巨石强森。卢卡不想维持这种暧昧的关系，也不是不喜欢，我可能会喜欢上，但是，就是那个，他不一定会喜欢我，懂吗？但潮湿，通常潮湿就是对女生比较没有兴趣的那种。瑞卡，我不是潮湿，我会吃肉，不是粗粗。哎、欸，不错不错。瑞卡喜欢光头大手打肉的男生，没有。我什么时候说我喜欢肉肉的？其他人都只是说说。林金晚安，谢谢送玫瑰。难怪瑞卡会对上次握手会真的有告白的人有比较多的印象。握手会，握手会，有人跟我告白，好像没有几个哎。握手会的话不多。那是已经从潮湿变成断食，日本叫绝食，绝食男，接受个。握手会要屁动卢卡了，要怎么屁动？巨石强森就是光头，然后又超帅的美国演员哦。我对外国人比较没兴趣，嗯，我比较喜欢亚洲人。但是我认识的大胸台男生很少是潮湿啊。对对对，我也这么觉得。握手会要告白？对呀、啊，你有告白？这次我合照会有人屁动入卡吗？没有没有，要怎么屁动？只能做远距离屁动。美国人都长高高壮壮的居多，对，应该是他们的脸，我比较没兴趣他们的脸，虽然觉得很帅，但是，不会喜欢上，对，会觉得哦好帅，但是喜不喜欢是另一种事情。我对日卡要跟黑森都不是酷不喜的游戏本啊，有吉村我不喜欢，他太宅了。吉村太杂了，不行。但湘潭又潮湿系应该是好姐妹系列的。鹿卡喜欢讲人笑话的男生吗？好笑就可以，不好笑就不喜欢。そう、肉食系男子と草食系男子の話をしてました。我最喜欢日本女生，尤其是鹿卡这种的，哦，很会说，谢谢ランナードさん。今天的结论，妹妹喜欢潮湿，真的。吃真的长的那种，不知道哎、欸，不行啊，小玉不能，卡妹会看你的 report， 所以就是不要乱讲。难怪看节目里面，你对一家比较冷淡，没有，你看笑点高吗？我觉得蛮高的、啊。汤姆克鲁斯呢？汤姆克鲁斯我知道。我对真的外国人比较没兴趣，除非他演的电影很好看，我才会喜欢。对，是，对，会觉得很帅。但是，如果我男同学有这个人，我应该不会喜欢。亚洲人长相比较清新。这里有几个人喜欢卢卡，我想我有几个极真对手。哎，不要，你不要极真啦，对，我们要和平和平。吉吉，你要卡啡东？你确定你要卡啡东？自閉症の方アイドルにて恋愛禁止、人間関係が苦手。啊，なるほど。ちょっとわかるかも。有点可以理解。再问一下比较残忍的，戴眼镜跟没戴眼镜，哦，这个好难哎，这个很难。就是有戴跟没戴，其实是没差。对我来说没差，适合就好，适合戴眼镜就好。不行，不能竞争。
虽然是这么说，如果有大胸谈的话，日韩应该是不管外国人或亚洲人。哎呀，他们可是跟你屁洞呢？说把你的心给我，好可怕，不行。最好的回答看感觉。恋爱苦手，そうなんかね、年取るとだんだん怖く、ごめん、タロさんまだ若いけど、うん、なんか若い頃みたいになんか軽く人を好きになれないよね。眼睛可以靠隐形眼镜解决，应该没差吧？哦，了解。隐形眼镜呢？可是我有些男生不是度数很大，然后就戴这么厚的眼镜，我觉得有点可惜。嗯，这样眼睛看起来变小一点。我算那个了，大丈夫呀？对，时间差不多了。你看，我就说卡妹果然喜欢吃草的，没有啦，他没有说。可是这是我自己想，我自己是这么觉得，感觉他比较喜欢潮湿系男生啊。可是日本曾经很流行那个ロールキャベツ系男子。我找一下中文。如果是急着量，谁管他带不？对对对，没错没错。哎，肉咸羊白菜卷，男对啊，菜包肉好了，菜包肉男生，菜包肉系男生就是外表看起来是潮湿系，但是其实他心就是喂，就是肉食。对，以前很流行这种男生。就是有些女生说啊，这样的男生很棒很棒，总也是看脸，也不是脸的外表。对，也有什么 aspara bacon 那些 ，aspara bacon 就是用肉包成那个竹笋嘛 ，aspara bacon 就是跟菜包肉刚好反响啊，相反，刚好相反，就是外表看起来是肉食系，但是。其实他个性就比较像潮湿系的，嗯，啊，对对对对，芦笋，没错没错，对对对对对，就以前蛮流行这两个单字，不是靠脸啦，看脸是外表看起来是肉食，心里是潮湿，对，roll cabbage 不是 cabbage。我实际上喜欢年纪很小的女生，但我推的偶像不知道是相反哦，真的吗？欸，其实这样比较好欸，就别人不会喜欢年纪很小的人，可能比较很难理解，其他人可能不没办法理解你们，对，瑞凯年纪很小是吗？年纪小的开该拿电话了吗？是吗？自分から言うと恥ずかしいけどロールキャベツ系です。哇哦，装飾系に見えて実はみたいな。いいね。私も割と好きそういう人。对，我也觉得好像蛮不错的，就看起来就是肉肉的，但是实际上很会。实际上很会追女生みたいなね。まあまあまあ。ルカ应该快可以休息了，辛苦了，对，你们也辛苦了。重点是长得像不像吉泽亚？没有啦，没有啦，不一定。对，可是有些女生真的不会喜欢帅哥。对，就是帅哥会觉得很帅，但是。会不会喜欢是真的是另一件事情。对呀，啊，不管脸多么好看，如果内心很杂的就不行啊。之前的条件全部推翻，长得顺眼有反差萌啊，对，反差萌，对对对对，有点那种感觉。对，台湾也有这个词 ，gap 萌呢。我懂我懂，这个你们也应该可以懂吧。
就是可能看起来外表看起来就是外表看起来大姐姐，但是哦，突发现这个女生有很像，突然很像，就是弱弱的感觉。我不小心看到啊、不小心看到那个女生突然变弱弱的女生的样子，然后就反差吗？那种感觉好难哦，很难解释。可能还是要相融啊，相处融洽，更够爱她。对呀、啊，对呀、啊，女生真的比较看靠感觉、看感觉，但像对男生，懂那种感觉。有些时候六的人，有有些时候六じゃなくてもいいんだけど，我不帅可以选我。男生长太帅，没有安全感吗？对，有些人是这么觉得。内心很窄的不行，宅男 OK 啊，欢迎宅男，因为我也是宅宅的。宅男反差也包含性格突变类型。就像七七突然露出可爱的一面，对对对对对，那种那种。我看到露凯是心脏蹦蹦跳，啊、谢谢。肉肉的感觉我可以，肉肉的感觉。走个性啊，个性也是。宅男日文是，なんだろう、オタク？オタクでいいのかしら。まあいいや。我要念贡献版咯。今天的第十名是陈安，不是，等一下，陈安不是陈恩，谢谢你。今天第九名是 TTP 啊，朱莉恩吗？看不到，有时候名字太长就看不到啊。对，朱莉恩，谢谢朱莉恩。今天的第八名是强大森，谢谢强大森。第七名是 Sega， 谢谢 Sega。第六名是 Ronaldo 桑，谢谢 Ronaldo 桑。第五名是笑笑，谢谢笑笑。第四名是 Gugume 桑，谢谢 Gugume 桑。第三名是 Lingo， 谢谢 Lingo。第二名是霞玉，谢谢霞玉。第一名是帅宇，谢谢帅宇，ありがとう。谢谢你们啊！我突然想到，我原本很想有事情跟你们说。对，就是呢，我上次可能就是讲了不该讲的话，然后对有些粉丝可能就是因为这样被攻击，也应该说不被攻击吗？对啊，就是那其实我看到的时候真的很难过啦，对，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ごめんね。你们没事就好。すいませんでした。没有，真的是我先讲。那句话真的是我先讲。对，就是不知道的粉丝可能就是有点误会我们，就是你们的意思。但是那句话确实是我先讲的，不是我的问题吗？我没那帅，没有，真的跟没有，就是行，卢卡的粉丝都有大胸膛，对，就是我不知道你不知道的话没关系，但是知道的人的，就是不要太在意。ごめんなさい。すいませんでした。じゃあね。没关系。じゃあ終わりにしようかな。那今天就到这里喽。不是你的问题，不该接下去是我们的问题。就是，对啊，我也没有想太多。对，因为我平常讲话就是，有时候可能就是以前讲不该讲的事情，然后，
所以就是你们可能就是习惯了，在我才，因为我自己就是平常讲话，平常跟我朋友讲这种话就是没有关系，但是，对啊，在这里讲就有点不太适合，但是就是其他，就是不常看我直播的人。可能就是误会，为什么可以讲这个事情？对呀、啊，对呀、啊，我自己是不介意，但是我是不希望喜欢我的人就是被攻击。ごめんなさい。卢卡把我们当朋友，不要在意这么多。对我那时候我很想直接开播跟你们说，但是觉得还是没办法。好啦，对不起，那下礼拜见，不是下礼拜，两天后吗？なるほど、まあ見てない人の言うことは気にしなくていいんじゃない？ありがとう太郎さん。そう、たまにね、私もいろいろ話しちゃうなんだろう。あんまりアイドルが言うべきじゃないこととか言っちゃうから、気をつけようとは思ってるんだけど、ね、ポロッと言っちゃって、その普段私の配信見てない人とかに聞かれたらなんでファンがそういうこと言うんだみたいに言われちゃって、まあ、でも、まあ、その話題出したの私なのになーみたいなっていうね。あ、いや。では、水で終わらないです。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好、リパイラ、对、八点半见。OK。对、は、八点半。多分何もないよね、この日。好、那就下次耶。对、希望你们就是跟我聊一聊。ありがとう、バイバイ。对、早点休息、你们也是。ありがとう。爱你们、爱你们。